又回到我们的喵咪打图鉴时间来，没有问题哦。那上一次跟大家介绍到了我们的初音嘛，对不对？真的是有够爱初音的哦。因为哲平以前的话也是有做音乐啦，所以我很懂那种就是音乐传出去的那种感觉哦，所以我才会非常非常喜欢初音，然后因此就是做了哲子妹妹这样的一个角色出来这样子哦，真的是太令人感动了，好不好？然后我们后面还有跟大家介绍，就是我们乱码二分之一这边的角色，那里面的话好像有几只也是还不错的，我们就之后再找时间来试试看哈。然后今天的话呢，怪物魔方队中间安插了一个是我们之前那个运动会的这个热血硬派国雄君哦，但是今天的封面的话一定是用怪物魔方队的，为什么呢？因为妹子太香了，抱歉的国雄君，抱歉的国雄君，来自热血硬派国雄君系列哦，打击强者，帮助弱者的不良正义，范围攻击型角色。然后他这边是就只有打那个一般性属性敌人吧，而且他就是打击而已，所以他没有任何一些施加的一些 debuff 的效果。好，进化之后变成这个躲避球部国雄君，来自热血硬派国雄君系列哦，为消除运动不足，开始躲避球而称霸世界，远距离范围攻击，好不好？这个就应该单纯打人比较厉害而已啊，这个感觉好不好？应该是没有那个。没有特别的一些就是效果这样子哦。好，那就带来我们今天的这个重要系列啦，好不好？我们的重要系列来了，我们的妹子系列。这系列我说真的真的很厉害，就是他一开始的时候他都是长得就是那种就是遮脸啊，或是那种妖怪的样子，然后进到三阶之后，这二阶的时候直接变超飘飘，好不好？这就是怪物萌娘队系列。不过这个真的要跟Pono 吐槽一下，因为之前这个系列你们知道怎样吗？就是这个系列是号称就是只开一次，好不好？然后没有抽到、你就会错过，就是变成就是一个当初刚出的时候以为就是他只会出一次的系列，就后来好不好直接加入到了这个永久轮回阵营，害我当初好不好为了怕他是最后一次系列，我就氪了金，然后抽了一大堆珍珠美人鱼但是也好啦，其实我觉得也好，就是他就是至少有再继续出，因为这里面系列的角色说真的都蛮好看的，我也期待这个系列看一下会不会有那个就是恶魔族的角色，因为通常他这个系列好像不算是那个啦，好像不算是就是那个该怎么说呢，就是 正史的系列，因为他是怪物萌娘队，好像是猫战以前的另外一个游戏的部分的东西吧哦，但是好险他现在还有常驻哦，这样就很好哦。好，这是我们的俏狐娘百合二，从异世界来的绝命系狐狸妹，好不好？生性害羞从不露脸的他独自徘徊在这个世界，有时候能使漂浮和天使敌人动作变慢哦，所以这个对漂浮敌人跟天使敌人哪一个动作变慢的一个效果，大家要准备好了各位，眼睛放大哦，进化之后面具拿掉了，好不好？超级无敌正的小狐狸，好不好？九尾魅狐姬百合终于揭开狐狸面具现身的他，从被称赞尾巴很可爱的那一天开始，就以这个姿态亮相哦。有时候能使漂浮和天使敌人动作变慢，好不好？真的是很不错。而且他攻击的时候，他会用那个，他会用那个空空的姿势，空空好像第三阶吧，第三阶才会有那个手势。另外第三阶他也有改变，他原本是金色头发，现在变成就是白色头发哦，这是变成这个丰饶的狐姬百合，妖狐姿态转身并神格化的狐姬，卸下面具真实的过自我生活是一个小确幸哦，有时候能使漂浮与天使敌人动作变慢，有没有看到他开始用那个就是狐狸的手势的空空好不错，那这基本上就是打我们的漂浮敌人跟天使敌人的角色哦，没有什么问题。好，再来下一只是我们的这个就是哲平抽了，好不好？世界无敌多姿的角色就是他，好不好？当初因为为了怕这个系列，好不好？再也抽不到了，我就大抽特抽，然后抽了三只，好不好？然后其他只都没抽到哦，其他只都没抽到，因为那个时候好像没有必中吧，没有必中。好，这是我们的这个美人鱼琉璃啊，这个是从异世界来的绝命系人鱼妹，好不好？过着跟异经里的男友约会的每一天，对上红色敌人很耐打，并能使其攻击下降哦。他这个看起来就很像那种就是鱼干妹的那种感觉，就是有没有就是戴那种粗框眼镜，但是你们看他待会攻击的时候，他那个眼镜会往下掉，其实就可以看到他的那个脸是很正的哦。这个我是没有仔细看啦，不过刚刚看到，你看打完之后，你看他眼睛会掉下来，有其实他眼睛就很漂亮，好不好？所以大家就可以知道他进化之后就会变得蛮漂亮这样子。那他是对这红色敌人很耐打，那会使他的攻击力下降的角色，进化之后变成这个珍珠人鱼姬琉璃，爱的伟大力量让他获得了美貌与双腿哦，哎呦恭喜了，好不好？异经里面的男友给了他生存的力量，对上红色敌人很耐打，并能使其攻击力下降，好不好？长出腿了，好不好？长出腿了。
真正系列的妹子是说真的都蛮好看的，好不好？只是当初就是想要抽其他只妹子，但是抽到太多只她了，好不好？所以有点小难过。好，第三阶进化没有问题，腿直接全部长出来了。龙宫人鱼激流里，为了跟美男一起生活和建造了龙宫城，好不好？每天边打游戏边做着哪天美男会来到的梦。对上红色敌人很耐打，并能使其攻击力下降，好不好？一个会做梦的妹妹，但是很大，好不好？很大，真的很大。我是说那颗珍珠啦，好不好？然后他这是喷鱼的，好不好？一样是对上红色敌人很耐打，然后使攻击力下降的一只角色哦，这只也是不错。好，再来是我们这个，有没有看到？这系列就是那个一开始第一阶就是长得这种样子，然后但是这只的身材真的是世界无敌好。木乃伊梨香，从异世界来的绝命系木乃妹，好不好？使用过多含防腐剂的化妆品变成木乃伊的美魔女哦，给予异星大战士和部生物超大伤害，然后范围攻击型角色，这身材真的很好哎。然后它是可以打不死生物的，所以可以终结不死哦。进化之后解除封印，赞，好不好？有够香。宝座法老姬梨香，好不好？使用最新化妆品后找回了肌肤的白皙光彩。太扯了吧。美丽的准则是时尚从脚开始哦，能给予异星战士和不死生物超大的伤害哦。这只真的是也蛮好看的，而且绷带好不好，就是很神哎，有很多地方都是缠绷带的，这个相信大家会理解它的美好的啊。小朋友长大就知道了哈。好，三阶之后变成这个黄金法老基梨香，哇，他穿那个裤腿袜好不好，这不错。在死者选美比赛中，死者选美比赛中，优胜耀艳光四射的美魔女，好不好？以致美容书销售一空，用版税再投资自己变美，对异星战士与不死敌人造成超大的伤害哦。所以他是什么以致美容法是不是？这是蛮好看的啦，这只进化之后真的是蛮好看的，我觉得他的二阶跟三阶都很不错。这个法老基梨香，好吧，这只我蛮喜欢的，他能够打不死生物的哦。好，再来是我们下一只，是我们这个狼来妹迪尔，好不好？从异世界来的绝命系野狼妹啊，在社群网站虚报狼来了的谣言，谎话连篇，让人困扰，有时候会打飞天使和异星战士，好不好？他就是穿那个狼套装的这个妹子，好不好？他是唯一一个穿布偶装的，这只进化之后也是很可爱。然后他是可以打天使敌人跟异星敌人的哦，没有问题。进化啊，进化之后变成这个虚荣小狼女迪尔，因谎话连篇在网络上被虚爆的狼女哦，最新贴文是虚的这么红，那我只好脱了哟。呼，脱了之后那个感觉那个人气会变很高哎，有时候会打飞异星战士跟天使敌人，因为他之前在网络上用狼就是用谣言嘛，然后就是虚报，然后虚报之后他就脱了，然后脱了之后人气应该很高。你看一下第三个小丑女郎迪尔，好不好？靠爆料制造话题，用点阅率赚进了豪宅的狼女，口头禅是追踪我就回馈你1亿哦。哦，拜托我追踪起来了，好不好？请给我1亿，求你了，我只要1亿就好了。有时候会打飞天使和异星战士，这只也还蛮不错的，是打飞天使跟异星战士。重点是这个系列的妹子哦，都很好看。好，再来是下面一位是这个不死女维维。好，大家眼睛要睁大了，这只目前来说是我们猫战舰里面数一数二，好不好？大的角色，好不好？真的。我说他旁边的周围的造型很大啦，比如说墓碑之类的哦。从异世界来的绝命系不死妹，等待着填饱他空荡荡心和肚子的人。哦，很大呢，要求我。有时候会发出彗星一级范围攻击型角色，我觉得他是不是猫战最大？我觉得他应该是猫战最大哦。进化之后变成这个死灵新娘。新嫁娘维维找到了真爱，心满意足的不死新娘，心里非常幸福，不过肚子还没填饱，有时候会发射出彗星一级范围级攻击哦，但这真的有点大哎，厉害了厉害了，有没有那个姿势厉害了，好不好？猫战777，好，下面这边是它的最终进化哦，感觉又变更大了，是不是？哇，厉害了！满腹新嫁娘维维用深爱老公们的遗产，深爱老公们哦，是门哦，遗产过着奢侈至极生活的不死新娘，婚姻的次数造就心情饱满，财富也饱满，幸福也饱满。有时候会使出彗星一级范围级攻击角色哦，我觉得他应该是因为不死嘛，所以他就是结了很多次的婚，有没有？然后就是有很多老公，我觉得还 OK 了，好不好？然后
人家很大嘛，好不好？这应该是猫战最大的，我觉得他应该是猫战最大，当之无愧，好不好？大家也可以分享一下，你们觉得猫战谁最大？我觉得应该是他，好不好？之前我们那个会变大系列应该也没像他这么大，但是这个满腹心嫁娘微微 ，Oh my god， 好厉害，给满分。那下面的话，我、哦、记得有啦，就是他们有出新角色，就是那个，这个是那个，就是冒险女嘛，就是唯一不是一个不是怪物的。哦，这个如果有机会的话，可以再抽一下，看一下他厉不厉害哦。哇，那你们的这个怪物萌羊队，你们最喜欢的是哪一只角色呢？哲平当然就是，不用说，好不好？你们可以猜一下哲平喜欢哪一只，但是我相信大家都应该知道我的胃口，好不好？就是大就完事了，好不好？那你们就可以分享一下你们最喜欢的是哪一只咯，好不好？那我们今天玩到这边了，我们就下一部影片再见喽，大家拜拜啦！